宝贝，晚上你来接我，我们一起去八五七呀、啊！亲爱的，你怎么上哪里都跟着呀？烦不烦呀？真他妈服了，我能长膀子飞了？走，我累了，我不想走了。不是，你怎么事儿这么多呀？你走不走？不走我走了。就这样吧，我已经向你走了99步了，但是那最后一步啊，我不想再向你走过去了。我承认我喜欢你，但是你总不能让我一直不要脸吧？请收回你那忽冷忽热的态度。即便我变成你喜欢的样子，我也成为不了你喜欢的人。牛总，牛总，牛总！翠花，你想要自由是吧？我给你。熊秘书，听说你已经暗恋我两三天了，你有男朋友吗？啊，我今天没有。那你愿意做我女朋友吗？我愿意。走，回家。走。希望最初是你，后来是你，最终也是你。